女性贾静雯和老公修杰楷结婚后，育有宝贝女儿布布，一家人生活幸福美满，羡煞众人。2月3号，修杰楷在微博晒出一张布布的照片，照片中布布站在泡泡前，穿旗袍梳齐头，好似小格格，漂亮可爱。修杰楷配文也很有爱，给你满满的打泡泡，布布新年快乐。网友纷纷评论：布布小天使，满满的都是爱。